大家好，我是 Selina。 我常常会收到很多来信啊，问我说他们现在是小资族，他们到底要怎么开始投资理财呢？那我之前有拍过一支影片啊，是有关懒人投资法的。那在那支影片里面呢，有提供一些不同的方式呢，给那些想要开始投资但是其实没有太多时间研究投资理财的人可以参考的方法。那在今天的影片里面呢，要跟大家探讨的呢是适合懒人投资的策略，也就是策略面的分享。那如果你是第一次来我频道呢，这个频道是关于生活理财的频道，如果对这样的内容有兴趣的话呢，欢迎订阅我的频道，也别忘了按下旁边的小铃铛，就不会错过我新影片的通知哦。所以如果你今天符合以下四种症状呢，那这个策略呢可能就会非常适合你。第一个呢就是不喜欢看盘或是没有时间看盘。第二个呢就是容易紧张，容易受到市场动态影响心情的人。那第三种呢就是觉得投资好无趣，不想花太多时间研究，但又觉得投资理财很重要。那第四种呢就是钱留在户头就容易把钱花掉，没有多余的存款投资。那其实我之前在投资 ETF 的时候呢，也是使用这个策略，那这个策略呢就叫做定期定额。那这次呢，我收到巨亨的邀请，那我想要透过这个方案呢，来跟大家讲解定期定额投资加复利的威力。那其实，在我的频道呢，已经有很常跟大家分享说复利有多重要，复利的威力很大了，可是呢，都没有拿出实际的例子啊，或是数字来跟大家分享。所以呢，我觉得如果能透过数字去呈现给你们，你们会更有感觉。这次呢，巨亨好日子的方案呢，就是提供三个不同的方案给不同的人选择。那这三个方案不同之处呢，就在于它的期望报酬率还有风险，也就是呢图上的这个波动度。那从这个图上呢，你可以看出报酬高风险也就相对高的道理。那波动度呢代表未来报酬率可能变化的范围，以预期报酬率 8% 波动度 4% 为例呢，这表示呢未来实现报酬率可能会落在 12%， 也就是 8% 加 4%， 或是呢 4%， 也就是 8% 减 4% 的这个范围内。那简单来说呢，范围越大绩效的不确定性就越大，那反之呢就是不确定就越小。那这次巨亨推出的这个策略呢是单笔投资加定期定额，那用第一笔金额呢来垫高你的进场金额，接着呢再靠时间的复利呢来产生稳定资产的成长。那我这里呢就用它三个组合，波动度最大的状况获利只有 5% 来计算，比较保守。第一个例子就是 S 小姐呢第一笔投入10万元，那每月定期定额5000元投入，以年化报酬率 5% 来计算呢，它累积资产的数据如下。第二个例子是 S 的老公呢，第一笔投入10万元，那每月定期定额1万元投入，以年化报酬率 5% 来计算，20年后的资产将来到800多万，就是图示上面显示的这样子。那这两个策略呢，在首笔投入金额是一样的，但在每个月差5000元的状况之下，也就是说呢，每年多了5000元乘以12个月，也就是6万元，但在结果上的差异会越差越多。那这样呢，3年后两个人资产差了20万，10年后呢，两个人差了77万多，20年后呢，两个人差了200万，30年后呢，就差了400万。那接下来呢，我们来比较看看，如果每个月定期定额投入资金一样，但是呢首笔投入资金不一样，会是什么样的结果。举例来说，摸摸没什么钱，第一笔投入10000元，每月定期定额5000元投入，以年化报酬率 5% 来计算，20年后的资产将来到400多万。那整体而言呢，这两种差距只在于首笔差距的9万元。然后呢，在这两种投资组合的状态下呢，3年后总资产差了10万元，其实没有太大的差别。但是10年后呢，差了4万多，20年后呢，差了23万多，30年后呢，差了将近40万。那虽然这个差距呢，没有第一种多，不过呢，还是可以从这个例子中呢，看出复利的威力。那为什么我觉得定期定额很适合懒人的投资呢？因为呢，其实在投资的路上呢，最大的困难、最大的障碍其实就是你自己的心魔。那我也常常收到很多讯息来问我说，到底要怎么判断现在是不是适合的进场点呢？那老实说呢，其实没有任何人可以知道现在是不是最低点，也没有人可以预期未来。那当然有很多的专家呢，他们可以去看历史的数据，他们可以去跑数据，然后去推论呢现在是不是相对的低点。但是身为懒人呢，我相信你也不会有太多的
的时间跟薪资去跑这些数据嘛。所以定期定额的策略呢，就是不论你是在贵的时候或是便宜的时候，你都会分批买进。那虽然呢你不会买到最便宜，但是你也不会买到最贵。除此之外呢，也可以帮你省下很多心力跟时间。那一般投资工具呢都可以使用定期定额的策略。据很好日子呢比较特别是它还加入了单笔初期的投入金额，这样的话呢可以提升资产累积的成果。那最后呢我想要跟大家讲，其实有很多人不推荐基金的最主要原因呢，就是因为基金会有一些手续费嘛，然后这些手续费呢可能都会吃掉获利的结果。所以呢在投资基金的时候，你必须考虑到手续费的部分。那如果有零手续费活动的时候呢，你就要好好的把握。那现在钜亨呢有活动到年底，单笔申请金额全数扣款成功，可享有单笔申购与定期定额3年零手续费的优惠。那详细的活动呢，我也会放在下方的资讯栏。那另外呢，我的部落客朋友市场先生呢，他在他的部落格里面呢，也有写了一篇非常完整的攻略。那我一样呢，会放在下面的资讯栏呢，让大家参考。那以上就是我今天要跟你们分享的内容。如果你喜欢这样的影片呢，欢迎帮我按赞、分享、订阅。那我们下个影片见喽，拜拜。